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稳定影响 YouTube 频道，我是 Eason。 因为很多人在要刚接触这个雷射电视之前，可能不了解说真的是电视吗，还是只是投影机，在我们选购的时候都会产生这样疑问。那我今天就透过这样的影片来跟大家分享这个雷射电视呢，它跟电视机它的一些区隔的地方，那在选购的时候可以做一些参考。那个Eason，可以请问你一下吗？请说。电视的亮度跟画质都比投影机更好，为什么我要选择投影机？这个问题很好哦。基本上电视的亮度跟投影机雷射电视的亮度，它到底有什么不一样哦？因为电视它本身是一个自发光体，面板后面它有一个 LED 发光的模组。那雷射电视呢，其实它是近似投影机的原理，但采用这个雷射的光源哦。那这个投射的方式呢，是透过背后的这一块抗光幕哦，去产生高对比高亮度。大家会觉得说投影机的亮度可能就会比较低一点，而且还要关灯影片前面的观众朋友可以很清楚看到医生后面的这一块哦，100寸的画面哦，你可以看到它的亮度在我们开灯的作业状况之下依然是非常的亮。那至于画质的部分哦，现在的电视的解析度都来到 4K 甚至比较高阶是 8K。 那我们从 4K 的方向来讨论好了现有量产的尺寸最大大概就是85到100都有，雷射电视画质呈现方式是等同电视的一个画质。Eason，我想问一下，那个雷射电视跟投影机有什么不一样？一般来讲的话投影机需要一块荧幕，短焦大概3米100寸，那长焦可以到4-5米以上，达到100寸。投影机有分商用跟家用，如果以家用来讲的话，亮度都不会设计的太高。以 Epson 算是做亮度比较高了，大概都在2000流明以上。其他竞争品牌的话，他们的亮度都会稍微低，灯光要调的比较暗，才有办法把那个颜色的饱和度呈现出来。那雷射电视呢，它的亮度就远高于这些家庭投影机。我们的雷射电视其实接近于商用的这种等级哈，也是属于高亮度的。可是在这么高的亮度使用之下，会有一个状况，它的对比度就会比较难呈现出来。那因此呢，我们的雷射电视都会搭配一片抗光幕，把我们的上方的光源或侧边的光源把它挡掉之后，雷射电视它是属于超短焦。所谓的超短焦就是说它离墙的距离大概8到9公分，因为这已经推出到第三代，所以在很短的距离，柜子前面50公分里面包括机器的大小的尺寸就能够投射到我们的100寸到120寸。所以很简单的让大家知道，就是雷射电视它就是摆在我们的电视柜里，就可以直接投射到我们的抗光幕。那可能影片前面的观众朋友会问说，那我不要用这个抗光幕可不可以？当然可以，但是只要你灯光一亮的时候，你就会吃到周围环境的光，你就没有办法达到抗光的功能，因此你的颜色就会被吃掉。那Eason，我想请问一下，同样尺寸的电视跟雷射电视，它的价格是怎么比较的？那问到一个最敏感的问题，就是所谓的价格带的分布，那对比来讲的话，以我们今天的主角 Epson LS800，它是129,000。我们以 4K 电视129,000的这个价格带，你可以找到了进口的品牌85寸的价格你可以买得到。但是甚至有一些高阶款的，你只能够买到75寸。其他的品牌有出这种98到100寸的，相对的来讲的话，都远远比这个 Epson LS800的这个雷射电视要高出很多。现在的小孩子都喜欢看一些手机、平板，对，它很伤眼睛。是，我买这个的话，它会像电视一样伤眼睛吗？这个问题非常的好，这个也是算是我本身自己有小孩是切身之痛。其实手机跟平板，它都有存在一个很大的问题，就是蓝光。这些平板也好，或者是这些电脑的萤幕也好，他们的原理都是用这个背光模组，我刚刚有提到亮度上它会比较高。雷射电视的这一块呢，它是透过这个抗光幕，其实抗光幕它有点像是减光的概念，就是它把高亮度的这个4000流明打上去之后，透过它的这个黑闸，把它的这个亮度衰减之后，让我们的眼睛能够更舒服接受到这样的一个自然的亮度，比较不伤我们的眼睛，所以也没有这个蓝光的问题。
那在使用上也是一个算是雷射电视上面的一个优势。我们的墙的这个地方，我们摆在这个地方就可以，像它这个是有，因为它是强光，它有做一个保护，它就会靠小孩子靠近的时候，它就会产生逼声，并把这个影像关掉，来保护我们的接触者的眼睛。好，那医生我想请问一下，这个 Epson 它的 LS800 它可以用多久？ OK， 它如果它坏掉的话，那个保护是怎么做？因为像电视的话一定要带回去修理嘛。这个有办法在直接现场修理吗？那个麻不麻烦？机器买回家最在乎的大概就是保护跟维修的问题。Epson 它对比其他竞争品牌，全省都能够找得到地方可以服务，再加上它的全机都有保固，上网登录都是保固三年，维修跟保护是算是可以做的说非常的好，非常的完善。然后二来你要在维修的时候，这种100寸的有一些是在大楼的部分，这些要扛下来维修都会非常的麻烦，甚至维修的费用会非常的高，因为光这些运送也要加上这个样的成本。那雷射电视就很方便，就这样一台，然后几公斤而已，爆了就可以走了。对比电视起来，其实这种雷射电视要维修真的是比一般电视轻松多了。然后在整个寿命的部分，因为现在所采用是雷射电视是2万到3万个小时，所以如果以2万的小时下去换算的话，你每天看4个小时，一年365天可以看大概13年多，它的整个灯泡跟亮度的寿命是不用担心的。那可能影片前面观众朋友会问说，哇，那是不是在这样时间内都不会坏？那不一定，因为你还是要看你的使用条件跟使用空间。这一次呢， Epson LS800 他们要推出一个更棒更新的服务，就是让我们的消费者在保固内呢，原厂可以提供这个代用机，在维修的这段时间，你还可以使用雷射电视。这种感觉就好像有点像是一些高阶车种他们有用这种代步车的一个概念，可以说是相当的贴心。医生我想问一下，那电视它的系统的那种 NOD 这些，还有内建一些影音平台，那雷射电视里面有这些功能吗？ OK， 好，那现在Epson LS800 其实从第一代开始，100开始，我们里面有加一个 Dongle， 也就是我们的安卓系统，类似像智能电视对比起来，这些日系品牌或是韩系品牌的电视，他们都内建智慧型的一个 APP 影音平台，甚至有 Play Store 可以让大家来下载。我们 Epson LS800 一样有提供这样的一个平台让大家来下载，完完全全比照像是智慧型的电视的概念一样。那再加上它前面的设计，其实它也是跟 Yamaha 配合，发挥了他们的优势。它在前面还可以安置了一些soundbar， 除了在影像部分大以外，在声音的体验上也会比传统这个电视还要再好一些。那医生我想请问一下， Epson LS800 它的安装困不困难，还有它的使用适合哪些环境？ OK， 好，事实上它的安装并不是很困难，但是都要两个人以上要来安装哦。当然这个安装的部分有一个很大的优势，就是我们不用动装潢，你只要一个干净的墙面它就可以安装，因为这个抗光幕它的重量非常的轻，当然也是要透过专门的人员去安装。如果你自己想要尝试安装的话，这个还是有一些技巧性的问题，那在使用的空间的部分，Epson LS800 它可以完全的融入在我们的客厅空间，无论你是视听室也好，或是你的客厅空间，甚至你的，有一个空的墙的空间，书房你都可以来做使用。那如果说你想要追求电影的品质的话，你可以调整你的客厅的，亮度，就可以完全体验出像是电影院那样的氛围的感觉。那最后其实总结就是说，其实雷射电视这个产品其实在国外已经行之有年，那我们也前前后后这样的推广了大概5、6年的时间，那卖出去的产品也非常的多，我相信他们的反馈应该都是非常的正面。那我的感觉就是，如果说你想要，在客厅家轻轻松松想要大画面，而且
不要追着这么小的萤幕看新闻的话，用这个来看新闻、看电视，其实非常方便，而且不用关灯。那如果说你想要看追剧、看大画面的，比较有一些音效，透过你的剧院影院系统去结合这样的雷射电视的话，我也个人非常的推荐。整体来讲，可以说是一个非常简便，使用的成本跟维修的部分都非常的经济。那今天的我们的影片就介绍到这边，那如果你也喜欢我们的影片的话，欢迎帮我们订阅、按赞、加分享，我们下次见。